陈思诚、佟丽娅这对荧屏情侣因戏生情，终于在2014年开花结果，将于1月16日举行婚礼。今天小编就带大家盘点一下两人恩爱甜蜜的瞬间，感受一下爱的温度吧。说到自己的婚礼，陈思诚说，只要两个人什么都不穿，在水里拍一组照片就好了，嘉宾就请海底的生物。小编只想说，这是重口味呢还是小清新哦？不过倒也省了一笔婚礼的钱啦。杨幂、刘恺威刚结完婚，陈思诚和佟丽娅就接棒抢头条，这是赶着集体去上爸爸去哪儿拼孩子吗？演艺圈的竞争真是太凶残了，小编好怕怕哦。好啦，无论如何还是要祝陈思诚和佟丽娅幸福哦。优酷全娱乐蘑菇蟹整理报道。